自从有了娃，一年四季都不得轻松，不管啥时候都时刻担心住孩子身体。大部分的孩子一降温准感冒，每次都是鼻涕流得停不下来，而且还咳得厉害，能连咳半个月。看住孩子这样，我心里就住疼了，所以今天抽了点时间给大家讲个方子啦。一、盘算好150克冰糖，400克金桔冲洗利落。2、在每个金桔上均匀的切5可能6刀，用牙签剔去籽。3、1800毫升的水，放上冰糖烧开。4、冰糖煮化后，插进金桔，调中火熬4-50分钟，熬至金桔皮变得透明，放入3克盐拌匀即可。5、装瓶必要等到金桔透批晾凉。像宝宝这种小病小痛，我一直都是坚持的，能食疗不吃药，能吃药不打针，毕竟吃药和打针对孩子身体的伤害也不小。像这样的天然的食疗方，没有任何副作用，还能增强抵抗力，对宝宝是非常好的。自己作为一个育婴师，生了2个宝宝后，在这些方面就更注意了。我这几年慢慢的竟也有了数百个了护理方法了，宝宝感冒、咳嗽、便秘、扁桃体炎、红屁股等都有。倒在辣妈来育儿我的个人公众号中，许多家长都在后台回复宝宝病症的关键字，领取方子都是无偿的。